我是公关列车长的111年，那个1月18号，高雄轻轨的哈马星站，哈马线9:36出发的是开往古山区，哦，古山公园的175、174、173从171到172、17编组5辆，一编组的轻轨捷运列车。在哈马新站哦，停靠开往凯旋公园，爸爸也有是一台侧边彩绘，广告彩绘的卫生局。爸爸，若小面跟妈咱们多多点我们的耳机光好面。我小面跟妈咱们多多点我们的耳机光片，再见。